那种虚线的部分，你可以偶尔画画线，看一下后边没有车，可以。啊，如果对面来车了，早一点靠到自己的这一侧，啊，这是一般行车礼节。就是说你要会车了，你要让对方车知道你老早就在自己轮里，没占他线儿，啊，不要是之前在中间走，等告到跟前了再靠过来，啊，这不礼貌。啊，就是说呢，就会车的时候，只要有条件，你右车没有什么障碍，你尽量在会车之前给后车给前对面车一个暗示，告诉他我在我自己车道里，没影响你。先来的时候路上，我这个手机掉地下了，我去捡那手机，我就忽略了。手机的这个捡手机的过程中，稍微方向盘稍微往左跑了一点，对面一个大车跟我会车，他就老早就提醒我，因为我跨线了，啊，他咔按一下喇叭，我一下回头，完了拨回来了，啊，不然的话呢，他以为你是故意的占他车道，啊，你们要会车了，你要是一直占人车道，人得踩刹车。这种弯路呢，别踩刹车，哎，抬脚，它缓弯，你就收点油。完了，快要出弯的时候加油，进弯减速，出弯加速。哎，这一段呢正常加油走。完了你看它是一个慢弯，不算太急。你进弯的时候收油，把油收了，哎，收点油，等快要出弯的时候再加油，哦，这样的车就不晃动。啊，进弯减速，出弯加速。啊，哎，这样的车就没有较大的离心力。对，正常加油走，完了不用刹车，因为你是上坡，上坡弯道呢，收点油它就降了。等快要出弯的时候加油，现在就加油，哎，这个车就没有晃动，没有左右掌控。这要进弯了，再收点油。对，这你再加油，你现在基础速度不够。对，现在上坡呢，就小点油，等出弯的时候大点油。哎，这是上坡转弯。如果下坡转弯呢，是带点刹车，完了快要出弯了加点油。